当时艾米姐在问我说，欸，想要拍一个这样的书，然后集结一些摄影师，其实这是一个非常困难的很庞大的任务啊，因为我觉得每个人都是不同的个体，那就是它主轴线可以有很多，包含是用台湾的美地景来告诉可能消费者或是外国的人台湾美在哪里，那可能也会有比如说摄影师自己的主客观意识在阐述台湾的他认为台湾的美的这件事情，就是要有自己想法，其实又不能违背要很漂亮的地景或介绍台湾的美，是很有挑战性的东西。那你要接受这样的挑战？我会接受这样的挑战啊，对啊。应该说一直以来也许是忙，也许是个性问题，所以一直没有去做创作这件事情，就大型的创作，这整个是由我自己发想，是很少或者几乎没有过，我觉得挑战最难是这个吧。被拍婚纱，对不对？来，我们来访问一下这个肇事者。为什么结婚两年的还拍婚纱？也有想要看一下记录一切年后更爱的样子。我觉得我一直以来就是对新人而言可能是摄影师，对我而言我就觉得我一直是在帮新人圆梦的一个人。因为大部分我拍新人的东西，就是我跟你讨论好，变成你跟我是一个 team 的关系，并不是我告诉你要去拍什么什么。其实我是在讨论过程中给予意见非常少的摄影师，但是我很喜欢听你跟我讲，或是企图让你讲出一些东西，或是就算你没有故事，我希望你有你自己的想法跟元素，我帮你组合起来，然后我们一起完成，很开心的那时候的成就感。就真的很谢谢了，因为其实我知道当演员的伴侣这件事情其实真的是比较辛苦一点，然后尤其是我们结婚到现在
也两年有了吧。对，然后在这个过程当中，几乎都是各自在忙碌的，我的拍摄工作，还是说，后来小朋友出生了，然后生活上的东西一直来，很多很多事情的考量都已经不是以我们自己为重心。谢谢，但我不晓得我们这个比较辛苦的状态会维持多久，但是虽然很累，可就像我们昨天一样看到宝宝的时候，我会觉得很多事情都是很值得的。对，你干嘛哭？我自己都没有哭，你哭什么？谢谢你，谢谢，我爱你，就继续一起努力，对，谢谢。